我这个影片呢是要来跟大家介绍 Classroom Screen 这个网站。好，那这是一个网站，所以我们只要在网址列打这个连接，我们就可以进来了。然后我先说这个网站是什么样的功能呢？它其实是一个辅助课堂进行的工具，所以它没有办法拿来当成教学的画面。也就是如果你有课程的教材，好像不适合在这里，但是这个呢，可以做到一些好用的小功能，可以帮助学思达的课程进行。那我这个影片呢，就介绍常用的几个小功能，所以不会每个功能都介绍到。好，我们从右边数过来，这个是计时器。好，我们点一下呢，那它这里最低是以每分作为单位，也就是对不起，以10秒，对10秒作为单位，抱歉，刚刚讲错。所以这样10秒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按这个，它就会开始计时了，然后倒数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那这样计时的话，好像也没有就是太特别，不过因为就是这个辅助的。就是同时有做了好，有做了蛮多功能。好，那基本上可能比如说我们会让小组现在在进行自学时间，那你就可以设定个10分钟或是8分钟都可以。好，那就是请同学开始自学，然后那学生如看看荧幕，可能就可以知道说现在还剩多少时间。那我觉得还有一个好用的功能呢，是它这里啊这个地方，它有一个就是巡回，也就是说今天如果我可能需要组内每个人都发表意见，但是又要控制时间，组内一人1分钟好了，那我们现在这边可以设1分钟，然后呢有4个同学要发表，所以我们这边点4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它就会每1分钟它就叮咚一次，然后呢它会立刻计时新的1分钟，然后再叮咚一次。也就是说，不用说计时到了之后，然后老师又要过去再重新计时，它就会就是对，有一个循环。我们这里设一次，试一次好了。你看我们这边设10秒，然后2次。好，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它是不是又马上重新计时10秒了？好，就是这个功能我倒觉得还蛮棒的，这是一般计时器好像没有做到、没有看到的部分。然后呢，我们刚刚那个声音是叮咚，那这里呢有一个音乐，这边有各式各样的，那我觉得这个很有趣哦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到？好，对，充满着异国风情的童子声，然后这个我记得是马里欧的配乐，大家可以点点看，然后喜欢选择老师跟学生都喜欢的铃声，OK。然后呢，它这边的工具大家看到下面有个+1，对不对？你再按一下的话呢，是可以就是新增到2个的，但它目前最多就2个了，对。这个的话，我也不是很确定可以怎么用，就是可能需要有2个计时的状态吧。好，OK，我们打叉就可以关掉了。好，再来这里有一个工作指令。好，工作指令呢，如果我们选择安静，好，那就是呢，现在可能是需要大家听老师讲的时候。好，那还有轻声讨论，可能是同组内可以讲话的音量。好，然后或者呢，问邻桌他可以去别组，就是他除了自己的组内，他还可以去别组问问题。然后这个分组学习可能是全班性的，不过我觉得这4个呢，可以由老师自己去定义，那这就会是老师跟学生之间的默契，他们看到哪个图案就可以知道他们可以做什么事情。好，然后呢，再来我们看到
左边倒数过来抽签这一个。好，那抽签呢，上面有2个标签哦，这里就是可以选人。那选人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把那个我们的名单，好，所以这里我先假设这是我们班的名单。好，我们把它选起来，复制。好，我们在这里按贴上。好，这时候就已经建好一个名单哦。那我们按 Choose，就选到香吉士，然后佛朗基、布鲁克，OK 吗？好，那右边这个是骰子。那我自己的运用是一个骰子的话，因为一个骰子有6点嘛，那我们有6个，我们分成6组的话，就1、2、3、4、5、6组。那我自己在班上是 A、B、C、D、E、F。好，那就说好嘛，骰到1点就是 A 组。好，我们就骰一下。好，骰到3号，所以就是 C 组。C 组可能要整组上台讲解，或是 C 组派1个人。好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抽人，然后这个骰子呢，就是我觉得是可以拿来抽组别。那这里也有2个骰子、3个骰子，各位老师可以想想看自己可以怎么做运用。好，那基本上我觉得这些是我常用的功能，然后那其他的功能呢，就是也不错用，不过就是老师可以自己再摸索看看。不过这边左边这个语言的部分呢，好像不太妙。好，我们可以选什么呢？选 English。好，OK，那这样就没有那个不 OK 的，不太 OK 的那个图案。啊，下面就是，但是就会变成英文。不过因为其实我们就认图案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希望这样子的讲解有助于大家理解这个工具的使用。